好，今天直播就这么开始了。我要先讲，各位晚安，我是朱学恒。今天要讲一个首相被国会议员问到一段足以毁掉他的录音，里面是他最信任的秘书跟网军业者密谈了43分钟。议员问说：“那是你秘书的声音吗？”这个首相回答：“哦，那个录音要付费才听得到，300日元，我没有付，所以我没听到。”各位，300日元呢，台币60块而已。买不起的不是录音，是一个政治人物最后的诚信。来，各位做好准备，今天我们要大杀四方啦！这个题目我准备了很久，一直等到周刊文春爆料的第5弹、第6弹，我才站出来，题目才够，才刺激。因为周刊文春做的做法，其实就跟一周刊一样，一周刊要慢慢挤牙膏，等你回，等你做，我再看后面的东西，我一步一步丢。等一下，今天我们会把这个故事讲清楚。各位晚安，我是朱学仁，今天是2026年6月6日晚上7点52分，这里是万事通事务所。今天要跟各位聊的是网路女神堕天呐，直接变成堕落天使了。高市早苗阵营一日100支 AI 抹黑影片全部曝光，秘书43分钟的录音流出，首相一句“那要付费我没听”，会触动连坐制的公民权，停5年。也就是如果这个事情调查完了，接下来的5年高市早苗连当政治人物都不行了。这个等于是我们的褫夺公权呐！我们会讲到真实的政治，木下刚志、松井健、连坐志、周刊文春。各位同学准备好了吗？我们开始哦。今天的定场诗是神语高台万影帆呐，真言假面逐云端，7分棒影请除位，1指空壁付钱欢，百本金房全数尽，3元藏语性全残，招魔终是魔反噬，神光堕尽作有寒。各位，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人呢，我个人跟他有一个私怨。私怨是什么？是他妈当初我用 AI 做了半天，我预测他不会选上的，然后有某一个洗地专家说没有问题，一定选上。我想说，看，怎么可能？怎么可能会是这样子？怎么可能会让一个洗地王赢过 AI？ 所以我们今天就要仔细分析这件事情。我个人最讨厌有人在背后用了什么暗黑手段，导致 AI 没有算到所有的要素，最后预测的结果，我他妈还要跟大家道歉。我说对不起，就是预测错了。好啊，我们今天来看看啊。来，我们今天要讲这个人叫高市早苗，是日本第1位女首相。你如果只看我的标题，你以为这是一个励志故事？哇哦，一个女人打破了日本政坛几十年的玻璃天花板，站上权力顶点，多么励志啊！但我今天要讲的是这个故事的另外一面，这位女神的神光是怎么来的，还有更重要的是怎么没的。先讲她怎么上去的。2026年2月8号，日本闪电大选。高市早苗在一片不看好的逆势之下，他的自民党狂扫316席，得票率49%，选后的支持率一度飙到72%、73%呢，这可不是开玩笑的。这个是讲的是什么？是你到底有没有认真的看这场选举？我有啊，所以对我来讲，我觉得结果不一样，让我觉得非常的不开心。因为怎么样，
都没有想到，怎么有办法这么逆转胜呢？各位，你要讲的是，怎么可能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能够跌破所有人的眼镜，能够让每一个人都觉得不可能发生？而且他得票率拿到49%，选后的支持率一度飙到72%、73%。72%，各位，这什么概念？这是一个现任首相做梦都会笑的数字，因为这个数字太夸张到没有办法思考到底为什么。所以我们今天背后这张图，你看一下就知道了。全网好评零负评呐，他妈连神都没有这么屌。怎么会有一个政治人物出来之后，一下子就席卷所有人，一下子就让所有人都零负评？你自己看这个数字有多夸张，这比借东风还要夸张啊！这个是怎么一回事？这个东西是看都看不出来，怎么会搞成这样？来，他选举期间的 YouTube 影片播放正负面统计哦，第一个高市早苗播放6470万次，全部正面，零负面哦。他妈这在自然舆论里面不可能存在，有人不喜欢他的长相也有可能。中道改革联合就是他们的在野党，5010万的影片全负面，自民党呢3280万的正面，1560万的负面，立宪民主党2430万的全负面，怎么可能？不可能，任何正式合理的逻辑都不会发生。为什么这张图叫做波坦金村？就是当年苏联曾经造了一个假的村落，全部都是假的。那所以才会出现这种状况嘛。那我们要这样讲，这个东西既然不可能，一定有问题。事出异常必有妖啊！等一下啊，我打一个目标。所以啊，你知道这个数字太夸张。我这样讲，然后呢，高市早苗的支持度3月就开始崩塌，他违法超收超额政治现金，行路礼物丑闻接连引爆。时事通信社的3月民调，内阁支持率跌到59.3%，自民党的支持率只剩26.9%。到了5月底，每日新闻的民调已经暴跌到50%，连续3个月下滑，上台以来新低。但你在台湾完全听不到，你在台湾还以为高市早苗因为他力挺台湾，台湾有事，日本有事，所以他是日本最英明神武的首相，因为他对台湾好，台湾不能报他的负面消息。我跟你讲，你仔细想一想，一个支持率72%上来的首相，3个月内支持率掉了20几个百分点啊！掉这么快，只有一个原因，他的支持度本来就不是真的。我跟你讲一个很残酷的现实啊，选民在2月把票投给自民党，多数不是因为相信自民党，是因为在野党太碎了。各种力量都在一起，又有创价学会的，又有这个右派偏中的，没得选。这个在政治学上有个名字叫做消极选择。我不是支持你，我只是更讨厌其他人。所以高市早苗的政治资本不是赚来的，是借来的。借来的东西还起来特别快啊！我再讲一个细节，你就知道这个女神是什么货色了。他3月被爆出来的其中一个丑闻叫做行路礼物，他动用了大概1000万日币给那些胜选的自民党议员发放精美的礼品行路。那礼品行路你发放了之后，那怎么买呢？我们再讨论。来，
这就是日本政坛那套老到不能再老的人情买卖。民调显示，有45.7%的民众认为这有严重的道德瑕疵。在听直播的各位，你发现了吗？这位被包装成绝不动摇的真正实力者、铁腕改革的女神，她上台后做的第一批事情是违法收政治现金，是发礼品行路绑桩。改革者的人设跟旧政治的手法无缝接轨啊！而且我跟你讲，这都只是钱的问题。钱的问题，日本选民见多了，顶多骂一骂，你脏他也脏啊。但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件事情等级完全不一样，它已经不是钱的问题，是民主的问题，是你所看到的民意到底是不是真的这个问题。而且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一集，就是这位借来光彩的女神怎么把自己借来的神光一口气烧光的故事。而且烧光她的那把火是她自己点的，她叫人去召唤了一只暗黑网军，然后这只网军反过来把她可以生吞活剥给吃掉了。你说这事严不严重？很严重啊！但台湾都不报，为什么？我们后面就会告诉你，因为你仔细想一想，就会发现，干好熟悉哦，这是什么状况？来，我这样讲，今天我们的投票呢，很刺激哦。来，你觉得高市早苗的这场巨大丑闻风暴，为什么台湾没报？一，因为台日关系史上最好，不要得罪日本大姐姐。二，因为高市早苗这一套台湾早就用过了，怕大家想起来。三，因为台湾现在只担心股市，大家快逃了啊！来，快逃啊！我们继续往下讲，这是真实的政治，光是名字就是谎言。这事情有多严重？我们一个一个往下讲。嘘，网友不要揭穿我等一下铺的梗嘛，我们等一下往下讲啊。来，所以这一篇内容也要感谢在日本昨天跑去喝酒喝的很开心的秦明，他提供了很多周刊文春的内容，也要感谢这个日本的另外一位教授 Professor Yoda， 他也提供了很多资料，所以我们今天的内容呢，还要感谢另外一位 Hiromi， 我们就不要讲他的全名，他也提供了很多的内容，还有日本的这个网络评论家给的内容，所以我们今天的内容绝对不是单一一个现象跟单一一个新闻来源。那更重要的是华哥说今天按赞到900赞的话，他就会再疯狂再大量的撒会员，让大家都可以开心。所以请各位赶快按。来，我们深入这个案子之前，要先帮各位建立一个概念，不然你会以为这只是日本的八卦，跟你没关系。我跟你讲，这跟你关系大了。20世纪有一个德国哲学家叫 Jürgen Habermas， 他提出一个很美的概念，叫做 public sphere， 公共领域。简单来讲，就这样。一个健康的民主社会呢，需要一个大家可以理性讨论公共事务的空间。以前是咖啡馆，是报纸，是广场，是沙龙，大家在这边讲道理、辩论，形成共识。这个空间就是民主的客厅。那网络出现的时候，大家超兴奋的，想说太好了，这下全世界都能上桌讨论了，公共领域要无限扩大了，民主的黄金时代要来了。结果这个客厅被人装了演算法，然后被人买通了。在听直播的各位，你现在每天滑手机看到的民意，有多少是真的？有多少是某个人花钱用机器、用人工硬推到你眼前的？最近 Threads 也出现一个歪风，各种各样的造谣纷纷而至，偏偏这些造谣是以青鸟所喜爱的为多。说什么我今天看到了，你明天搞不好就看不到。说什么国民党的总召牵入跨国毒品案，说什么赖清德接下来要跟黄仁勋一起吃饭，
说什么我看到了班超号啊，让乌鲁木齐号里面的船员吓到尿失禁，就是有这些瞎鸡巴讲的东西。Threads 堂堂成为全世界最肮脏、最烂、最扩充假讯息的一个界面，而原来其中一个负责人现在已经被 Meta 开除了，他妈就是台湾的这我就不多讲了，妖风很大呀。来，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这一集最重要的概念。当公共领域 （public sphere） 变成 cognitive warfare 的战场，你看到就不再是民意，是有人想让你以为的民意。学者给这种东西取了个名字，非常传神，叫 Potenkin Matrix， 波坦金式数据。这典故是这样子的：18世纪，俄国有一个大臣叫波坦金，女皇要来视察了，他怕沿途的村庄太破烂丢脸，就在河岸边搭了一排假的村庄外墙，漆得漂漂亮亮。女皇的船开过去，看到一片繁荣，其实后面什么都没有，全是空壳，而且更重要的是，北韩后来也玩一样东西，你跑去看到大量的摩天高楼，干它就只有薄薄的一片。所以高市早苗的网络声量就是一座 Potenkin Village 波坦金村。我给各位看一个数字啊，你就懂得什么叫波坦金村了。来，我们刚刚倒过去再给你看，全网好评零负评啊，妈祖也没有这么正面，但它偏偏就出现。日本有一个选举网站叫选举，干日文不会念，他做了一个统计，我下次要教他把罗马拼音也写出来。他做了一个统计，选举期间各个政党跟政治人物在 YouTube 上面影片播放数，它分成正面、负面。以前我们在那个奥美公关，我们也会帮 Nokia 做这种 media analysis 媒体分析，就是我们看到一则新闻，会把它做一个数字的分析，譬如说这是正一，这是负一，这是零，用这个数字来看看整个网络的影片到底，或者是新闻的报道到底是正面负面的。高市早苗一个人在这个选举资讯网站上面，正面影片的播放数6470万次，6740万次，数字已经很夸张了。但这还不是最诡异的地方，最诡异的是它的负面影片播放数是零。一个现任首相，当时他紧急解散国会哦，一个走极右路线，一个国内一堆媒体质疑的政治人物，在网络上零负面评论，0次影片播放。怎么可能？事出异常必有妖。我经常这样讲，你只要看到一件事情不对劲，你感觉不太对，就他妈一定有问题。我们来看对照组，自民党本党，你看这个画面就知道，自民党本党呢比较合理，正面3280万，负面1560万，正负大概是2:1，这才是一个正常政党在网络上该有的样子。有人挺，有人骂，再看被当成箭靶的中道改革联合，5010万次播放，全都是负面，干人渣也没有这么烂，好不好？一条正面也没有。立宪民主党2430万，也全部是负面，这数字也太扯了。人家高市早苗的网军就他妈把事情做死做绝，然后导致最后要出来出包的，就解释不出来啊！你把这张图摆出来看一下，就一目了然了啊！那有可能有这代志，怎么可能呢？既然不可能，一定有问题啊！
高市本人享受全网好评零负评，他的党还有正常的舆论波动，反对党被集中火力打到零正面舆论。这个分布在自然状态下不可能存在，这只有一种可能，演算法被收编了。这在数位行销里面有个专有名词啊，叫 empty shell effect 空壳效应。播放数爆高，但是按赞、留言、转换通通对不上，因为流量不是真人有机看的，是机器灌的。播放数是空的壳，里面没有真实的人。他的影片可以一天100到200支的出产，它的播放数可以冲到6000多万次，全部都是正面，连一条负面都没有。那不是民意啊，那是河岸边那盘漆的漂漂亮亮的假墙。而搭了这排墙的人，现在要把高市早苗一起拖下水。这事情精彩就精彩在这里，有窝里反，有内鬼，而内鬼是被出卖、被抛弃的人。来，我们念一下斗内啊，这个让大家可以喘口气，因为你实在不能想象。台湾已经被那个信息茧房了，已经遮盖到这个地方了。这事情闹到连日本的主流媒体都在报道之后，台湾竟然没有人在报道，干是在搞什么？是在搞什么？我顺带一提哦，本人就是一个惹人厌的人。我跟你讲，这一篇的全文包含了字幕，包含了说明档，包含了封面，我会全部做成日文版，让日本人看看台湾是怎么看他们的。鲁鲁米说：“请大家按赞，祝大家加油。”C909，谢谢你的抖内。华0514说：“请先帮朱璇直播按赞，超过900赞，大家一起来抽会籍。麻烦分享直播给你的朋友来按赞分享，加按小铃铛。”我跟你讲，因为今天这个真的精彩，我花了2个礼拜把所有的资料收集完之后，再把日本相关的资料爬书。光是 Manus 我用了大概3000多个 credit， 一般正常人一个月的 credit 我都用光了。西屯金正恩说：“各位晚安，晚上好，先抖点饮料给朱大，各位别忘了按赞分享，谢谢大家。”坏掉龙九说：“请支持他的眼光，担任阿鲁巴老朱并按赞分享，加群热推购买商品。也请问老朱祝福打气，谢谢。会唱的一起唱。Mr. 阿卡塞斯说：支持9哥使用他的眼光，担任阿鲁巴朱大活动。以下截录一段歌词：明月吐光，阴风吹柳，像是女鬼觅爱郎，谁人愿爱？凄厉鬼新娘陪伴女鬼，生肖偷拜月光，明月吐光，冤鬼风里荡，夜更深，雾更寒，游魂踏遍幽静路上，寻找替身，阴风吹冷月光。请各位网友别吝啬按赞，手机热推，有余力者请移驾至阿宅福利社购买精选商品。今天有那个软软特别杀到我办公室，让我拿了4罐蜂蜜给我，他还担心他钱不够，但实际上他挑的都是比较便宜的，当季的蜜、利龙蜜、龙眼蜜跟这个荔枝蜜。好，秦明说政党票实际上是2:1而已，在野党的结合过于仓促，战斗力也不够强。松下正金属的前辈野田直接送他上位。英分样，谢谢你的抖内 YGC 6968，这主题要抖一下。我觉得好像对岸还没有整理到这么完整，有很多非常聪明，像刚我们有个网友说他从第一篇就开始看了，可是像我这么闲，花了一整个时间整理比较少，所以今天要看一下。然后 Hikaru Miyazaki， 这看起来是居住在日本的网友。高市巨人、车力巨人，其实很多日本中青年男性都很讨厌，觉得他在国际上谄媚的样子很丢人。Mr. 刘建一说，车力巨人可以把自己搞成朝鲜、俄罗斯、中国都讨厌的样子，又拿出近2兆日元打水漂，着实厉害啊！但不妙，我们等一下也会分析一下他到底做了什么事情。华哥说：“我等朱璇喷妈妈桑很久了，麻烦大家让我晚点花的钱有点价值，分享直播给你的朋友。”我跟你讲，不是我不喷他，而是我等资料收到一个程度，我妈全面开火。来，理论讲完了，我们来讲点实际的东西。2025年9月，日本自民党总裁选举期间 ，TikTok 上面出现了一个账号，名字叫真实 no 政治，真实的政治。
英文的 ID 是 True Politics Real。这个账号的简介写着一句话：本账号只说真实。各位记住这句话，这个账号只说真实是什么意思？来看一下，这张图是我好不容易找到的。为什么好不容易找到？是因为原先没想到可以找到这张图，后来我们到 TikTok 上面没找到，但是这是周刊文春的报道内容，不然平常我自己要找是找不到的，请各位见谅。我们也借了一些东风，那请各位，如果你在日本的话，记得要买周刊文春，好不好？那这个来。McKinsey 说何时再喷乌克兰，烦死了！抖内啊，抖内我再喷啊，没抖内妈我很多题目做不完，好不好？但明后天会有台积电的专题，如果各位今天的目标轻易达成的话，那我们就会做一集探讨台积电，让你知道危机在哪里，该不该出手。来，我们来看看这个只说真实的账号，就是我背面这个账号，它的数字长什么样子？追踪中0，一个账号都没有追踪。那什么东西呢？粉丝有18个，粉丝有18个。各位啊，一个粉丝只有18个的账号，他发的影片可以冲到几百万次播放，你觉得正常吗？不正常啊，不正常啊。那一个正常的有机自然成长的账号，粉丝跟播放数是有比例的。你18个粉丝，你发的东西大概就是给这18个人看。但这个账号不是，他发的影片像长了翅膀一样飞到全日本选民眼前。为什么？因为后面有人在用机器推，他不需要粉丝，他要的是演算法。这个账号在总裁选举期间，请注意总裁选举哦，他发了什么东西？也就是这个我提醒一下大家，给大家做一个 refresh。我在写脚本的时候，没想到各位可能不是那么熟悉，在日本的状况，执政党的总裁是理所当然的首相，所以当执政党在重新选举总裁的时候，会有内部竞争，所以这个账号在自民党的总裁选举期间发了什么东西？他把竞争对手小泉进次郎的照片摆出来，配上运动会风格的欢乐背景音乐，然后用一个男性的合成语音，兴高采烈的念：在提词机前面爆炸，无能爆炸，迫在百出大爆炸。然后还把另外一个对手林方正的照片摆出来，写着政界的119先生，你整个人都在哔哔哔哔叫。这种人要是当上自民党党魁，日本就完蛋啦！各位，这是一个自称只说真实的账号干的事情。他的名字叫做真实的政治，但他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谎言，他连自己的名字都是一个谎言。而且我跟你讲，这个最讽刺的是什么？这个账号背后的人后来真的把真实交出来了，只是这个真实不是用来打对手的，是用来反咬高市早苗的。你看这夸不夸张？这夸不夸张？来，召唤恶魔的时代出现了！干，我们又偷用了周刊文春的这个照片，希望大家赶快去买周刊文春啊！好啦，公社第一秘书木下刚志，这个人是怎么样的人呢？这个人是一个第一秘书，各位。你知道，你如果像我一样常常看日本的什么盛唐教父啊，什么新闻最前线什么东西等等，我们把镜头对准那个去把 Botanic Village 的假墙搭起来的人，这个账号的背后是两个人。第一个人叫做木下刚志。他是高市早苗事务所的所长，公社第一秘书。各位记住公社第一秘书这6个字，等一下会变成压垮高市的关键。这个木下呢，跟了高市20年，是他最亲信的人。他等于像我们的总统府秘书长
办公室主任。第二个人叫做松井健，33岁，是一个创业家，开了一家公司叫做 NEU，他是网络技术跟加密货币的专家。那这两个人怎么都在一起的呢？妙就妙在公社是什么机构？干，你一问这个问题，我傻住了。公社有很多指称呢。公社是你是在哪一个背景里面的？来，第二个人叫做松井健，33岁，很年轻。这两个人怎么凑在一起的？根据周刊文春的报道，时间点是2025年9月24日，总裁选举开票前10天，有人介绍松井认识木下秘书。我跟你讲，基本木下不是公社的，公社，妈的，不认识中文是不是？干，给我退回去看。妈，公社嘞，福利社嘞，干，我宕机了。干，我过于生气，导致我宕机了。的靠北，还有吗？直播到一半，结果影像宕机了，这是怎么办呢？等我一下哦，妈的，我正要倒退影片回去给大家看的时候，没想到我的档案宕机了。重新搂一次，好不好？他妈人民公社嘞，你是在干什么啦？而且害我宕机，靠腰。各位抱歉啊，这个。公社秘书啦，公家社的秘书，他妈公社不懂中文是不是？干，害我他妈机器宕机了，干，搞死人！公社啊，公社是公社秘书，好不好？真是的，妈的，气死我！喵喵咪说，公社就是议员常态性辅助的薪水，算政府是政府补贴指定的公费助理呀、靠，妈还问我人民公社是什么公社？人民公社嘞！气，对不起，我太气了。来，各位记得按赞分享，这个开启小铃铛热推。来，我们刚讲了。周刊文春报道，时间点是2025年9月24日，总裁选举开票前10天，有人介绍松井认识木下秘书。那我跟你讲，一般来讲，我们在做那个我现在没有在碰那个东西了，大家不要来找我。网路的案子呢，特别是政治选举，10天前太晚了，2个月左右是最好的切入点，到1个月。都好。秦明说，不过这个假信息，这个 TikTok 账号讲小泉都是真话，不是谎言，因为小泉真的很草包啊。我们昨天不是讲了，那个秦明有空回去看，他跑去维吉尼亚找 Hexas 美国的战争部部长，跟他一起做体能，做完之后他妈脱水，跑去挂诊间去给医生、护理师看，弄好了才能去开会。好，这个总裁选举开票前10天，有人介绍松井认识木下秘书，松井自己后来讲了当时的对话，木下秘书跟他讲了一句话，这个话是整个案子最关键的证据之一。
木下说，我们阵营已经在请业者做剪辑影片了，但数字不好看，希望你能帮忙。在听直播的各位，你听出这句话的玄机了吗？已经在请业者做了，这代表什么？这代表高市早苗在松井之前，高市阵营已经在搞网军了。松井不是第一个，很有可能不是第二个，他只是被找来提升精确度的那个高手。这就是累积式的行为，不是一次性的脱序。这是一套已经在运转的系统，松井只是来帮他们升级的。这个东西在台湾有个对照组啊，我们最后一章再讲，请那个谁谁谁不要再用网军攻击我了，那个谁谁谁，我们最后一个段落再说。松井来了之后干嘛？他发挥专长，他说选举的胜负靠的是质还是量？是量啊！我们用 AI 大量生产短影音，然后大量投稿，大量运营。而且各位，那场9月25号的会议啊，桌上不是只有木下跟松井，还有一个人叫西田爱，西田公，西田爱，不，西田让，西田让，干记错名字了。西田让，西宫爱，西田让，西田让，西田让是什么身份？西田让是什么？他是现任的儿童政策担当大臣辅佐官，这是现任的政府官员。当年坐在那场策划抹黑影片的会议桌上，这已经不是秘书。不是秘书个人脱序可以打发得了，这是一群还在政府里面当官的人一起干的坏事。然后木下跟松井在那10天之内至少开了8次 Zoom 的线上会议。我还见过 Zoom 的创办人是一个台湾人。文春后来拿到了他们之间67封的通讯记录、简讯 Line， 还有加密通讯软体 Signal， 这已经专业了，Signal 我也有在用，但是现在没有做什么机密的事件，所以我 Signal 里面的资料都零，什么都没有。各位，这是67封8次会议，这已经不是我不认识这个人可以解释的了。但你猜高市早苗在国会怎么说？他说：“我跟我地方上的秘书都没跟这个松井见过面，没有见过面。”但你猜高市早苗在国会这样讲之后有什么结果呢？后来8次 Zoom 的会议都被翻出来，67封讯息叫没见过面。他的解释是：哦，这个大概隔着荧幕不算见面啊，我没有见过真人啊，我们都是用电脑见面的。鸟了吧？而且这个消息搞到现在这样罪证确凿了，已经罪证确凿到这个程度，他妈的还没有人报道。你说封锁消息不是只有日本做，台湾也跟着做，而且他封锁日本高市早苗的负面消息，是在干什么？我真心不懂妈，高市早苗不能有丑闻是不是？有了丑闻，台湾不能报哦。来，我们来看一下动画作战的火力配置，也就是这一个松井呢出来参与这个作战之后呢，怎么样？他跟木下秘书讨论出一个攻击比例哦，这个比例我念给各位听。因为它非常精确，精确到让你发毛。小弟以前有碰过这个暗黑产业，我就知道，这他妈是内行人，这是专业，他很有可能不止选过一次举。怎么样呢？各位看一下我背后这张图，这张图怎么说的？请您看一下。
仔细看哦，仔细看，那70%攻击小泉进次郎，10%攻击林芳正，20%吹捧高市早苗自己，也就是对高市早苗来讲，他觉得最有敌意的意思是小泉进次郎是我最大的威胁，给我干掉他，主力干掉他。10%呢，林芳正不足为虑，但是我不要让他没有被攻击，自己长起来。我10%攻击林芳正，而20%要吹捧高市早苗自己。要吹捧高市早苗自己。哎呀，好了，我说中天5天前就报了，中天是吗？主流媒体嘛，中天有电视台吗？中天跟我一样，不过就是一个网络平台而已。你要这么开心，随便你。而且5天之前，周刊文春的最后一弹还没出来，我今天的东西绝对比当今华语界的任何东西都要完整，因为我等到最后。来，各位，你看这个比例，你就知道这群人有多冷静。这不是激情，这是精算。他们算准了当时最大的威胁是小泉，小泉进次郎7成火力被追着打，林芳正是次要威胁，分一点点，剩下2成给自己脸上添金。我妈超厉害，我超棒，我是一个很厉害的女性首相人选。好哦，那他们怎么打小泉的？我念几条影片的文案给各位听，你感受一下那一个浓浓的恶意。第一条，实务经验0分，只会讲漂亮话的花瓶，日文又不会念，妈干！改天下次要拼个罗马拼音，不然导致每次讲日韩的题目的时候北漂凉。日意思是什么？招揽客人的猫熊，就是只能看没有用的吉祥物。这个很精准啊。然后第2条，这条更狠，他说小泉进次郎主张放宽解雇限制的真正目的已经查明，是要让你轻易被开除，把公司的利益吸到海外去，在那张清爽的笑脸背后是冷酷的卖国计划。第3条说穿了就是世袭的傀儡，是听老人言的空心神教。各位，这些文案有没有觉得很眼熟啊？这个套路，把一个人讲成笑脸背后藏着卖国阴谋，讲成被财团操控的傀儡，这个剧本全世界的网军都在用，还有已经早了3年5年就用过，还有效呢。效果怎么样？效果好的惊人。总裁选举开票前2天，所有的政治记者还在报道小泉进次郎优势领先，就开票当天，高市早苗在第一轮投票就拿下183票，登上第1，逆转。松井后来自己说了一句话，我觉得这句话应该让所有相信网络民意的人听一听。他说开票结果大概有1半是我们做的那些影片的功劳。各位，有1半呢，1半呢！你看妈，日本的选举多么窝囊，简直跟台湾一样的。日本的选举呢，真奇妙，网军扮演的1半的工作。谢谢 Kimi Wu 的抖内，来，还没完呢，还没完。我没有说小泉进次郎不是正2代，不是空心大老官，我没有这样说。也谢谢高雄王小姐，王小姐好久不见啊，希望你的这个频道流量顺顺利利，好不好？这个王小姐也很努力啊，还做了那个 VTuber， 但是本人因为我长得很丑恶，我做了 VTuber 也没人要听。好，也谢谢谢明峰的抖内。我跟你讲，以前日本是腐败，但是没有这种网络世代的腐败。
烂兮兮，一半哦，一半哦。所以在听直播的各位，下次在网络上看到一面倒骂某个候选人的风向，你要记得这句话。哎，林小给人王小姐，哎呀，哈哈哈，记错了，没关系，我记忆力本来就很差，我有失智症的早期征兆，但是因为我30岁就连人名都记不得了，所以别怪我，我就是这个样子，不是 A。好。所以你下次在网上看到一面倒骂某个候选人的风向，你要记得这句话，那个风可能有一半是用钱吹出来的，而且更没完。你说这个模式为什么我会想到台湾？我最后面会提这个是某一集直播的前导戏，是因为小泉进次郎被打成肉酱之后，高市早苗还把他纳进来，变成他的防卫省的大臣。有没有觉得很熟悉呀？有一个战况曾经是这样，有人胆敢出来挑战某一个现任的人，最后被打得体无完肤，打到脸都歪掉，最后执政者把他收编进来，请你来当我的团队成员，而且这个资料有一个网络资料证明哦。所有的东西都有完整的资料，好吗？有没有觉得很熟悉呀？各位，我今天做这个题目的时候，一直觉得我怎么离北检越来越近了。但是仔细想一想，上次吃亏的人，现在在总统不是在凯达格兰大道，应该比较不会把我弄进去吧？哎呦！Gorky 这么有诗性啊，年年岁岁花相似，岁岁年年人不同啊。来，接下来要进入了一日100支影片的内容啦。如果说总裁选举那26支影片是小规模试水温，那接下来2026年的2月的众议院大选就是工业化全开了。因为那是一个逆境啊，高市早苗突然宣布解散国会改选，大家都觉得太赌了，太赌这个高市早苗自己的喜好度，因为很有可能会败啊。来，各位，我讲一个数字啊，你听好了。一天要生产100到200支影片，不是1个月，不是1个礼拜，是一天100到200支抹黑影片全网散播，这怎么做到的？我来跟各位分析这套系统，因为它设计的真的很聪明，聪明到让人不寒而栗。这个系统跟这个照片不是在行内的人不会看到的，我们以前听人家讲都不会看到机房，因为机房的位置不能透露。秦明说：“朱大，你这是高市早苗支持者的照片，手机农场是不是？哎，这个我其实不太知道来源哪里来，因为我叫 Manners 去网上给我抓，我叫 Hermes 去网上给我抓来的。因为一样啊，诈骗集团的机房跟这个一样的，好不好？你还没懂吗？我听别人说的，好，我听别人说的，你不要问我，我听说的。”来，这怎么做到的？这个系统设计的非常聪明，聪明到让人家不寒而栗。第一层硬体，各位，这个照片可能是示意图啊，反正我叫 Grok 或者是叫那个 ChatGPT 做就做出来。第一层硬体，松井的团队呢，在一个房间里面摆了大概20台智慧型手机，20台就够了，不用多。为什么要20台实体手机？因为社群平台的防护机制会侦测同一台机器、同一个 IP 短时间大量发文，判定你是机器人，然后封锁你。你用20台真的手机分在不同的网络上面，平台就以为这是20个不同的真人在用，防线就这样被绕过去了。OMOS 这个太落伍了，现在都是一个机壳多个主机板，都不用萤幕。
我跟你讲，它就跟 AI 的 Stack 一样，它用的是一整个箱子，然后那个是极高热的要散，但是那个太先进的东西拍不到啦，没有哪一个鸡巴毛会给我进机房拍这个东西出来，所以我只能抓旧版的。很抱歉，业界人士应该都清楚，所以没办法，没办法。图就是这样子的示意图啦，不是现在的东西，它可能就是用那个那个叫什么 stack， 对不对？一个 stack 里面好几个主机板，然后每一个上面都内建 IMEI 码的那个 chip， 所以根本不需要萤幕了，对吧？所以，但是我个人尽量希望不要碰，那就那么简单，因为不方便，不方便。来。第二层呢，账号矩阵，每一台手机呢注册3个 Google 账号，每个 Google 账号再去看 YouTube、TikTok、X、Instagram 4个平台的匿名账号，各位算一下，20台手机乘以3个 Google 账号乘以4个平台，240个账号，一张房间有240张假面孔。第三层。AI 生产线，这是最关键的。AI 自动写脚本、自动配音、自动上字幕、自动配背景音乐、自动剪辑，连吸引点击的缩图都自动生成，一条龙，所以才能一天产100到200支。这些影片在追求什么？松井团队有一个设计公式，我念给各位听。各位，如果往这个方向走的话，你要学会堪称当代认知作战的精华，成功的让高市早苗当选首相。请各位一定要学，目前台湾还没有选举用得上，今年2026就可以做了，赶快创业者，赶快投资啦！3秒之内让人愤怒，5秒之内让人讨厌，7秒让人相信阴谋论。在听直播的各位啊，你想象一下自己在滑手机的样子，一支影片3秒抓不住你，你就滑走了。所以他们的设计就是要在3秒内点燃你的情绪，不是让你思考，是让你愤怒。愤怒的人不会查证，愤怒人会转发。这就是为什么这套东西这么可怕。他不跟你讲道理，他根本不需要你动脑，他要的就是你那3秒钟的情绪反射就够了。只要有人跟你说这支影片揭露了惊人真相的时候，你就一定要怀疑这背后是不是有20台手机正在用 AI 喂给你一个他要你相信的真相。我在帮各位拉一条时间轴，你就知道这件事情有多严重。这件事情有多严重？这件事情就是这么严重。来看一下我今天的这一张的示意图，好不好？你看就知道了啊！在这种荒谬的事情里面，怎么会有？怎么会有合理的结果呢？看，害我呛到。所以我要说，各位，你一边听我讲，一边看这个动画，你就知道，日本在2019年发生过一个叫 DAPI 的事件，一个匿名账号系统性的抹黑在野党，当时大家就吓一跳了，怎么会有人这样搞？你知道吗 ？DAPI 那个时候靠的是人海战术，真人在后面打字，一群工读生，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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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7年过去啊，从 DAPI 到高市这一次质变了，从人海变成 AI 加手机墙。以前你要养一个写手，
一群写手，现在你只需要一套 AI，20台手机，一天就能够产生100-200支的影片，成本降到地板上，产量冲上天花板。日本以前没有这么贱，7年前还是要用人工，而且很少发生。来，各位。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跟你讲，这跟台湾有关，认知作战的技术是会迭代升级的。今天日本走到 AI 工业化这一步，明天后天这套东西会用什么形式出现在你的手机上，你自己心里要有数啦，你心里要有数啦。风兴讲也没错，因为以前日本竞选能活动的时间很短，所以很多人都不会操作，好不好？来，所以我们又要回来啦。回来什么呢？就是跟你接下来要讲这个事情最后到底怎么变康、怎么爆发的。恶魔如何反噬？到目前为止，我们讲的都是高市证明怎么召唤这支网军。现在故事要转弯了，故事要转弯了。这支网军为什么反过来咬高市？妈，不是拿钱了吗？各位，这一集叫做网军反噬啊，反噬的引爆点是一个叫做 Sana Token 的东西，叫做早苗币，一种以高市早苗名字来命名的加密货币。那我仔细讲清楚，我让你有一个比较基本的了解。这支网军呢，反过来咬，原因是因为你答应我了要让我赚，结果没有。Sana 币 Sana Token 这个币是谁做的？就是松井健跟他的团队，从发案设计、实装、安装，然后分发，全部都是他做的。时间回到2026年初，这个早苗币因为大家臆测它背后有高市的政治后盾，价格一度炒得很高，然后出事了。金融厅开始调查，质疑这是不是非法的加密货币交易，是不是诈骗，舆论炸锅。这个时候，高市早苗做了一个决定，一个让松井万没想到的决定。政客就是贱，政客就是随时都可以切割，随时都可以放弃。结果你被他断尾求生。你就是那个尾巴的时候，他妈他怒了。高市早苗公开切割了，他公开说，我跟我的事务所就是办公室啊，完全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日文是瓦嘎奈，等下瓦嘎奈是这个，不好意思，日文没学好，日文是完全不知情。各位，这4个字已经一出去之后，这个币的价格瞬间崩盘呐！松井健一路帮高市打赢2场选举的人，瞬间从自己人变成了擅自盗用首相名义的诈骗犯，被当弃子了。Senden Waganai， 干我日文真的有够差的，这个日本网友不要笑，我只会这一丁点屁日文，所以啊，他被当弃子了。他妈，他所有炒币、造币的钱都跟着放水流，而且自己身败名裂。政客就是这么贱，贱到后来就业力反扑。来，我跟各位讲，松井后来讲什么？ Senden Waganai， 他讲什么？他讲他在律师陪同下公开实名出来作证。他第一句话讲说，我一直真心支持高市早苗，这份心情到现在都没有变。然后他话锋一转，但是事实就是事实。前提是我们早就把早苗币是加密货币这件事全部告诉高市事务所的秘书了，都讲了，你他妈还出卖我。换句话说，松井在讲的是高市早苗，你不是不知道，
你的秘书木下是点头放行了，你同意让我赚这个钱，你现在切割我是在说谎，而且你背叛我。各位，你看懂了这个悲剧结构了吗？高适召唤了松井这个网络高手恶魔，帮他做网军作弊，打赢选举，用完之后呢，必出事了，一脚把松井踢开，假装不认识，结果松井手上握着67封讯息，握着43分钟的录音啊，他妈的，松井早就知道这件事情，你看看。松井早就知道会被你出卖，他预先把所有东西都存档。这一次高市早苗之所以事情大条了、大爆死，就是因为松井早就知道。干风心说：“哇，刚刚那也是小女生讲，妈干我怎么分出来呀？”那没有办法，各位，那个风心呢是本台认识最骄傲的巨匠电脑学的日文，去日本。跟一个镇内结婚，后来离婚，然后这边又回来找他的男人。来，华哥说差200赞就能抽50个会籍啊！赶快分享直播给你各个朋友，不管是不是青鸟，都是今天的东西是独家完整，而且这故事超好听。但是当他一脚把松井踢开，假装不认识的时候，他忘了。松井是一个网路高手，他手上拿着67封讯息，握着43分钟的 Zoom 录音，握着早苗币所有的沟通记录。他以为松井是一个用完就可以丢的工具，结果没想到这个工具有钱时候听你话，你要出卖他，他就跟你鱼死网破，大家一起完蛋。这个工具记得你每一个拿来交换代价的灵魂，人家就是记住，你要毁弃盟约，就跟恶魔一样，你要拿灵魂做交易啊！这就是松井跟高市早苗的悲剧，这是希腊悲剧里面最古老的剧本。召唤恶魔的人，最后总是被自己召唤的恶魔吞噬。而这个恶魔是高市亲手背叛逼到墙角的，他不是被敌人打败了，他是被自己用完急丢的人反手一刀就把他活活给打死了。而且为什么这个事情远比什么他有没有子孙在哪里这个工作要重要，而且在哪里读书要重要，是因为这是他本人的问题，不是他的下一代啊，是他本人有问题。那你说这要怎么办？我可不知道啊，我可不知道。来，接下来又要进到下一章了。下一章是怎么搞的呢？下一章，这是媒体的报道。我说了，那个秦明也跟我讲了，他说现在连主流媒体都开始报，原来周刊文春的报道不是人家说的，就是一般小报小媒体做的，但是没有，现在主流媒体也开始报道。你看到这个画面，这是高市早苗在议会殿堂里面接受质询的时候的样子，而且很好笑。这个字幕呢，有没有网友可以把它翻成中文？因为特别打了上去，我快要笑翻了。你能够想象，堂堂一个日本的首相，他面对人家质疑的时候，他怎么回应呢？我们一开场就讲了，但是我把整个内容分析给你听。我先帮各位把高市早苗的说谎曲线摊开来看，这条曲线非常经典，是政治人物面对铁证的时候一路崩溃的标本。第一阶段5月8号，
他说我问过事务所职员了，他们报告完全没有发布负面消息啊，完全没有。全然哇嘎那啊不干，你又讲错了，又是全然不知道，他全盘否认。第二阶段5月11号，他说了那一句之后会被定在历史的耻辱柱上的话。要我相信周刊的报道，还是相信我的秘书呢？我选择相信我的秘书。同一天，他也在质询中说跟松井未曾见过面，没有见过面。来，秦明说的是对的。我们画面上加的这个日文是哈，周刊文春的付混费员我不付费，所以我他妈的没看到。我跟你讲。今天本来是一个应该很生气的荒谬的政治斗争，但他妈被高市早苗这种瞎鸡巴讲到很好笑啊！什么好笑？第三阶段5月26号 ，Zoom 的记录就那个远端 ZOOM 的记录要曝光了，他偷偷改口，他说从未见过面改成未曾实际见面，各位听出差别了吗？没见过面是完全否认哦，但未曾实际见面是在偷留后路，意思是线上见过，实体没见过。他自己知道有 Zoom 会议资料了，他开始修辞闪躲。好啦，第4阶段5月28号，他甚至说我反而被秘书骂啦，木下刚志骂我说你难道不相信我吗？他把自己包装成相信下属的好长官呐、靠腰嘞！干，这是在干嘛啊？我相信下属，所以我要相信下属，我必须要相信。干，超屌的！第5阶段，各位，就是我那个时候已经收集资料，我已经收集了几个星期，到6月3号的时候，干，这个资料来了，可以做了。所以我们等，终于出了第5阶段。6月3号，周刊文春出王牌了，我召唤出我的青眼白龙，公开了那段43分钟的 Zoom 会议录音。但这个公开不是真的全文，因为我的 AI 一直问我说啊，全文嘞，逐字稿嘞。干，秦明帮我上网络找，他说没有逐字稿啦，是他们说有全文了，你要我可以放给大家听。这场会议是2025年12月17号开的，出席的有8个人左右。高市事务所这边有木下刚志第一公社秘书，有后援会厅 Sana 的代表，有 SNS 就是他的那个社群网络的负责人，松井那边有他本人跟 New 公司的员工。录音里面有几个画面，我跟你讲，比8点档还要精彩。第一个。靠腰嘞！第一个真的很好笑，哎呦！你知道会议开到一半，木下刚志第一公社秘书突然发现他自己在 Zoom 上面显示名称是高市早苗，他说抱歉，我发现我的显示名称是高市早苗，之前在东京跟高市早苗视讯连线的时候用，就这样留着了。各位。他用高市早苗这个名字在开抹黑会议，你说高市完全不知情？他秘书的账号都直接挂他的名字啦，笑死人！干，这到底在干嘛啦？不是怪我一直拍桌，他妈我看到真是吗？一拉一整串的粽子，就这样吗？一个一个跟着白痴跑出来了。好，然后呢？第2。会议上，松井那边播放了一段 AI 早苗，用 AI 合成的高市早苗本人的声音。那个 AI 高市开口说：“大家好，我是高市早苗。今天一看到各位的脸，我就有种好预感。”各位，华哥说已经775个赞了，线上有1632个这个。同上，你马上再按100多个赞，华哥就要拿50个账号，50个会员出来抽奖，赶快多按来。风心说：“我突然也想订阅文春了，可是我觉得已经没有办法有更猛的料了。为什么到第5集我就决定要做？我想说把它开成这样，干笑死人！好，还没完哦。
木下刚志秘书啊，在录音里面谈合作，说要用数位跟类比的协作来提升精度，意思就是高斯扫描要配合着录音，配合着校正。实际上，我也用 XAI 做出来我的声音了。要谢谢秦明，秦明之前帮我的小说录了一个内容，但是我一时忙，我就一直没做。之后我们会把秦明性感的声音做成有声书，拿来给大家。好，接下来呢？这是一个什么会议？周刊文春给这段录音下的标题是蜜月会议。蜜月会议，8次会议，67封讯息，43分钟录音，这叫蜜月。这下没见过面这件事情彻底破产了啊！彻底破产了。为什么？因为他妈也太扯了吧，各位！你讲到这个程度，然后跟我讲说妈，我没有当面见过他，我没有。你仔细看看这个背后的内容，我的动画做的也还算不错，要感谢 Cloud。然后还没完，第6阶段，这就是我开场讲那个画面。国会议员拿着这段录音问高市，是不是你秘书木下的声音？是不是？高市早苗怎么回答？他说那段录音是放在周刊文春电子版的付费内容里。他说他没有想要成为付费会员，甚至说我连那个加入的方法都没有。各位，高市早苗说他没有加入，省300日元。文春电子版加入要多少钱？初次登录首月月费300日元，台币大概60元，刷个信用卡就加入了。干，你去超商捡个垃圾，大概满地都掉300块日元了。一个首相面对一段可能终结他政治生涯的关键证据，他的回答是什么？那要付费啦。我没付，所以我没听。看，在听直播的各位啊，有个日本网友的留言讲得太好了，我念给各位听。如果本人否认就了事了，这个社会就不需要警察，不需要法院啊。我们每次看漫画都会看到这种说法，300日元呢。高市早苗拿他不愿意付300日元来做理由，但他付出了是一个首相在国会殿堂上当着全国人民的面选择我不看证据，所以我可以继续说我不知道的鸵鸟姿态。那60块台币买不到的东西叫诚信啊！而且更好笑的是，我跟你讲，妈，周刊文春比镜周刊、镜电视、镜报要强得多了。你知道周刊文春为什么？我听到后来他妈笑死了。周刊文春说：“哦，听说高市早苗，听说首相大人没有钱付会，没有问题，我们愿意公布全文，让你在国会议事堂里面听个够，听到饱。”干，这他妈笑死！这个幽默感真是妈好笑到有病态。你说没有加入会员，我给你，我愿意授权给任何议员在国会议事堂里面播放。笑死！来，风兴说在绿界有抖个目标，我等下去看，好不好？我没有听，所以我没罪。然后结果嘞？结果怎么样？结果嘛，直接人家就跟你说干，没听是不是？来啊，我是妈周刊文春。我直接把这个东西抖内给你，不要钱，我让你好好的看，我让你开心的听，接下来怎么样？我不知道高市早苗后来怎么回应呢？但是我觉得坦白讲，这个很讽刺啊！一个用网军的人，用到最后被周刊文春反杀，而且没有办法回应。周刊文春说300块出不起，是不是？没关系，这个内容我送你。不知道要怎么讲啊。这个乙一说，凡事有终时，凡事终有时，继续加油，我们都在，谢谢你们。这个坏掉的龙酒也抖内，那这个抖内的钱就我知道是为什么，那我没有问题。
Harry 也抖内了一些，然后风兴说小泉是真草包，我老婆都嫌弃，只有青鸟还在信。另外，日本的选举是前2-3周才能有竞选活动，所以活动很少，手法也都很烂，都是2-3个世代之前的版本。风兴，你应该去跟日本政客联络，说我们他妈这边有台湾选举专家啊，赶快付钱了，我们帮你操盘，绝对比高市早苗还要屌。了不起了吧？真的很棒。好，那没关系，我继续。各位也可以去 Facebook 看看哦。我们 Facebook 目前有非常庞大的这个观看人数，叫0人，不是日本不是不能播放啊。那他是说我没有钱去买，我不想要成为他会员呐，所以我没听过。然后结果播了那个木下刚志的声音之后，他说这个听起来有点怪怪的，跟我熟悉的声音不一样，没有，那个网军头子已经放出来了。来，我们目前的斗内目标还差5个就达标了。如果达标，就跟你分析 CC 位跟台积电现在面对的危机。来，我看一下。好，这个 Eastchase 说今天的内容，谢谢高雄王小姐又抖了一个猫猫按赞。Eastchase 说今天的内容在台湾都没听过，一定要支持一下。EOOCOO 说小抖一下，库泰科涨价前幸好我有买，当时顺便买了锂电池股票，昨天锂电池股价又涨了，哎呀呀呀！你看是不是我当时就讲不得不买，因为锂电池一定会涨价，结果果然锂电池涨价，而且它会一路涨到明年，因为到现在锂电池都缺。Chris Wang 说川神不停说台湾是小偷，很气，美国会对神山祭出反垄断法吗？不会啊，他要你全部搬过去。台湾压住美国昂贵的 AI token， 万一哪天中国出了 CP 值更好的 AI 体系，神山会崩吗？这个也不会，因为两边已经分开来了，你分歧走不一样的状况。哦，谢谢出购物抖了10个汇集，华哥马上也跟上，也抖了10个汇集。今天抖这么多汇集，你们跟没有抓到是真的吗？要回家重新这个洗个澡。Lisa D 说支持朱大，坏掉龙九说请回答以下填空水补音赖户宇都宫紫苑这个大龟响北冈阿干，有些人真不认识，不好意思，那是你的。有0号码说朱大有没有考虑把这集转换日文字幕，在日本应该会热播？有，我今天就要好好的把它全翻成中文。好啦，但是由于本人呢，今天又来了，又妈出现什么 YouTube 收到的影片数量不足，又开始转圈圈喽，各位不要怪我。趁这个时候支持 Angela CY 雾说，通常我们只要出现这个黄标，就到了本人贴红钱、狗皮膏药的时候了。希亚利又没有抽到，就是地狱倒霉鬼啊！来，华哥说还欠20多个赞啊，再按到20多个就900赞了，900赞他就马上送50个啊，直接把气息炒热，而且因为我网络又开始卷，所以立刻我就贴狗皮膏药。干，等一下，我狗皮膏药该不会贴错了吧？没有啊。哦，没有啦，没有了，是我网络吗？这个回看出问题啊，没事，吓死我。好，所以贴个狗皮膏药，赶快抖啊！如果不抖，来不及，我要撤回去喽，我要继续讲故事了。来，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讲什么东西？我们接下来要讲的，就到了一个刺激的地方了。然后呢？这也是周刊文春的图啦，希望大家见谅，好不好？为了给大家示范，来讲到这里，我要丢出本集最讽刺的一块证据了。一个高市早苗自己埋下14年之后炸到自己脸上的地雷呀！什么地雷？就是2012年的高市早苗。对不起，这是他的原文，因为是白色字当
背景用的这个字体你看不太清楚，没关系，我用嘴巴跟各位说，这样就好了。来 ，Angela CY 物说支持朱大周末2场直播。David 徐说日本习惯用 X 平台，一个双开 App 基板可以装10个美喜 X 账号，一台主机可以插30台基板，所以应该是300个耶。我为什么会知道？好，我们就不问，看破不说破。Manchu 幻物说早苗宫斗传好精彩 ，Mr. 阿卡塞说这时候很希望那个人也能暴露出这个场景，但事实上应该很难。目前的台湾环境就西屯金真说好荒谬，好喜欢，事件再疯一点。鲁鲁米说笑也要记得按赞，祝朱大重宅平安。泰德说各位看官大家记得按赞，以助推波，谢谢。柯和风说抖个目标想听台积电。Hikaru 米鲁库说顺便说一下，政见说要取消消费税，迟迟不履行，也让日本人很抱怨，超市餐厅都慢慢在涨价。出口物，谢谢华哥一下子大气送了50个汇集 ，C909 也送了10个汇集，谢谢大家，各位，我们要继续讲，现在已经破1000了，赶快按赞也破个1000吧。华哥说得好，说达标了，感谢大家支持更生人朱大，也要跟支持台电董事长一样支持更生人哦。来。比比口说：“感谢朱大的知识与台湾现况的分析，小小抖内希望你继续加油。”来，本集最讽刺的证据来了，就在我背后。这个证据是高市早苗自己埋下，14年后炸自己脸上的地雷。文春周刊文春的记者才叫记者，他们很屌，他们一切都是靠证据。高市早苗在2012年写过一篇部落格专栏，里面有一句话，我一个字一个字的念给各位听。他说：“当问题发生的时候，我最不想说出口的一句话，就是这是秘书擅自做的，我并不知情。”各位啊，各位。2012年的高市早苗最瞧不起的就是那种出了事就把责任推给秘书，说自己不知情的政治人物。那2026年的高市早苗在哪里？出购物，谢谢你的抖内，我们目标达成，明天晚上就讲护国神山的双面作战。但是我没有推荐各位要不要买股票，好不好？来。2026年的高市早苗在干什么？他在国会说：“我相信我的秘书，事务所没有相关记录，他正在做他14年前最鄙视的那件事情。而且各位最精彩的是。”他2026年2月突然把自己经营了20多年、1000多篇的部落格全部删光。为什么删？我们不知道，但时间点很巧，对不对？正好在这些丑闻开始发酵的时候，问题是网络是有记忆的啊，有一个系统叫 Wayback Machine。网友早就用网页存档把这篇文章抓下来了，你删得掉伺服器上的档案，你删不掉网友的截图，这就是回力镖。你丢出去的话，绕了14年会飞回来砸中你的后脑勺，这就是可怕的地方。这就是可怕的地方。来，这个才是高市早苗现在的状况。什么状况？你看他的支持度3个月之内回到了真正的事实。有，你看秦明，我很认真做功课，对不对？我这一条我也看到了。所以你的话14年前说出来觉得没有问题，结果通通把它删掉了。而且这还不是最致命的，我跟你讲，我接下来要讲到最致命的。
台湾最好的盟友，为什么台湾媒体一篇都不敢报，外交部也不敢讲，所谓的驻台协会那些知识派屁也不敢吭？因为啊，各位，因为日本的选举法有一个制度叫做连坐制，意思是如果候选人身边的核心人物，特别是公社第一秘书，拿政府税金的公社第一秘书，因为选举违法行为被判有罪，这可不像以前一样一律切腹上吊自杀，不行哦。只要他选举违法被判有罪，候选人本人要一起连坐负责。连坐啊，各位，连坐。来，你记不记得木下刚志就是高市早苗的公社第一秘书啊？辉茜说再40个赞就破1000了。来，如果司法认定木下发布虚假资讯抹黑对手的行为违反了公职选举法，根据连坐制，高市早苗会面临什么？公民权停止5年。这5个字是什么意思？意思是他不只要辞掉首相，他会失去国会议员资格，他5年之内不能参选。对一个60几岁的政治人物来讲，5年公民权停止等于政治生涯的死刑判决。在听直播的各位，我们把整件事情连在一起看。高市早苗召唤网军，赢了总裁选举，当上首相，这是德，这是德。他为了赢，动用了公社第一秘书去指挥抹黑，这是因。而连坐制呢，公民权停止5年，这是果，是账单呐。网军不是免费的东西，不能够这样子一直用一直用。那所以，我跟你讲，当然我们实务面会讲，要等到那个木下刚志判决确定要很多年，但基本上你犯了这种罪，大概就算政治死亡了。他是赢了。但是这个权利会有很大的问题，他终究是要连坐，公民权丧失的话，你觉得他有多少未来？而且最重要是，他在总裁选举的时候买网军打自己人呢。操，你觉得妈派阀会这样子容许他吗？高市早苗以为网军是免费的午餐。赢了选举又不用自己出面，但这个世界上从来没有类似的事情。他吃下去的每一支抹黑影片，最后都要连本带利的从他自己的政治生命里面扣回去。看，我觉得妈是不是？有一些网友妈精神状况有问题，有人一直叫我释放马德，干我屁事啊！我自己也才从里面出来，好不好？他妈是要怎么样？我去劫球吗？来，这就是等价交换。你用什么手段上去，这个手段就会变成把你拉下来的绳子。哦，还没完，马上要来到台湾啦，各位弟兄。台湾，谢谢 TikTok 这边的 Kate， 还有黄 Poken， 还有这个台湾身体健康万事事业顺利正极，火烧老二小，素神猪，好，你们的昵称真有趣。来，日非首脑会谈啊，有趣的故事要来喽。各位，994个按赞就有10个
汇集华哥要再丢给各位了，再5个赞996了，还差4个就要破千了。来，接下来我告诉你这故事哦，事出异常必有妖。为什么？因为我们讲到这里，各位可能以为高市早苗最大的麻烦就是这个网军丑闻，不是，这是他现在占的那一个完美风暴的其中一道风。我帮各位把这个风暴拆成3层，这你就知道他现在有多难看，你就知道他现在有多尴尬。你看，华哥说：“各位帮忙我介绍朱学恒给大家认识，我花老本推荐他。”来，第一层经济，日本现在的物价飙到什么程度？光是6月就有超过1000多项商品涨价，光是6月。谢谢华哥又送了10个万事通事务所汇集言出必行是我华哥1019个按赞了，不错哦。来，光是6月，这个秦明最清楚。秦明虽然照常喝酒吃饭，但是物价实在是太痛了。打工人 ，Oh my God， 说朱大加油！来，预计啊，日本6月有超过1000项商品涨价，7月预计还要再翻1倍。连工业用的石脑油都短缺，直接打到水产加工这种民生产业。那高市的对策是什么？谢谢 Cecilia， 秦明说没有，我喝酒次数大幅减少了。来，这个高市早苗对策说要把食品的消费税降到0%，大概是8%，他要降2年。听起来很佛心，对不对？但你仔细看，要到明年才实施，而且只降2年，干明年高市早苗还在不在都不知道了。在听直播的各位，你算一下这个时间，2年减税红利刚好衔接到下一次选举，这不是在救民生，这是在管理选举周期啊！而且那个122兆日元的超大预算，靠的是发赤字国债、安倍经济学那一套借钱借到底，账单留给以后。第2层派阀，各位，自民党是什么地方？是全世界最会搞内斗的政党之一。高市支持率72%的时候，党内那些狼全都乖乖趴着装睡。为什么？因为打不过。但现在呢？支持率从72掉到50，连续3个月跌，狼开始动了啊！狼开始动了。自民党内已经有力者开始结成新团体，连当初支持高市早苗上台的旧安倍派的有力议员，名字都被点到了。他把党内最可能挑战他的茂木敏充留任当外务大臣，锁在内阁里面，降低倒阁风险。但各位，你锁得住一时，锁得住一世吗？我再给你看一个讯号，这个也是秦明跟我说的，我特别去查证，然后我另外一个日本这个网友也跟我特别沟通，当初在总裁选举投票前一刻。挺高市表态挺他，把他抬上去的关键人物是副总裁麻生太郎。高市当选之后呢，请麻生去当众议院的议长，这是一个位高但没实权的荣誉位置。麻生怎么回应？顾辞，坚持请辞，坚持婉拒，他不接。各位，这个动作很微妙，把你抬上去的人，现在不愿意被你用一个虚位架空，宁可保留自己实权派阀领袖的身段，跟你保持距离。各位，我们常常讲，你在看政治，国际政治也好，国内政治也好，世界政治也好，有的时候真正大声的事情
是没有说出来的那个沉默，那个震耳欲聋的沉默。而麻生太郎最近不见了。麻生太郎可以把你抬上去，现在不愿意被你用一个虚位架空，宁可保留自己实权派阀领袖的身段，跟你保持距离。一个靠网军、靠在野党太弱才借来的政权，一旦神光褪色，第一个翻脸的就是自己党内的人。当年把你抬上轿的人，也是第一个看风向决定要不要把你从轿上揪下来的人呐。自己请辞嘞，我也不认为高市早苗会自己请辞，但你觉得派阀会容忍他窝里反在背后搞我们，然后最后容许你继续待在那里吗？第三层，这一层我们特别要讲，一直有网友问我说，日菲谈判，然后要把台湾的 EEZ 吃掉，你怎么看？我说怎么看呢？我一边打电动一边看，干我屁事。但是这里这个题目就完全有关系的，我要跟台湾跟中方的各位听众讲外交。5月28号，高市早苗跟菲律宾的总统马可仕开了首脑会议，两个人合意要来划定彼此经济海域，也就是 EEZ 的界限。这个 economic 什么 zone， 他还把日菲关系升格为包括战略伙伴关系。哇哦！听起来高市要有外交成绩了啊！好不容易有一个外交政绩，被美国打脸打到头都飞起来，结果跟菲律宾有好关系哦。但问题来了，各位注意听啊，这要拿来划界的海域在哪里？在台湾的东边，而且跟台湾自己主张的200海里经济海域大范围重叠。来，我给各位看，不好意思，我们家的那个 Cloud 呢不太会画图，所以画的图很丑，请大家见谅。大致是这个样子，划界示意图不是说他已经画了，而是他们已经提出来要这样画了。干，我实在很想跟 Cloud 讲，你他妈做这个图都不会觉得自己很好笑，是妈把我北台湾台北路成了，是不是？但是好了，意思一下，你看一下知道就好了，所以你看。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会谈？高市早苗在这一场会谈里面有没有问台湾一声啊？有没有啊？没有，台湾是被晾在一边的。台湾外交部一开始来讲，非常感谢大家照国际法的惯例进行沟通。结果直接被海峡时报直接呛翻了。来，台湾外交部6月2号、3号只能自己跳出来喊话，说拜托把台湾纳入协议，拜托不要损害台湾的权益。各位，这个画面多卑微，你感受一下，人家在你家门口的海域划界，你连被通知的资格都没有，你自己举手说，我在这里，不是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吗？不是台日关系史上最好吗？举手之后，人家理你吗？台湾的媒体当然不敢讲，但是不好意思，国际媒体白纸黑字的告诉你 ，Japan rejects。这是海峡时报贴出来，这是新加坡发行量最大的英文报纸《海峡时报》，标题写得清清楚楚。日本拒绝台湾就日菲划界进行会谈的要求。Japan rejects Taiwan's demand for talks。日本每日新闻、新加坡联合早报也跟着报，这不是台湾自己人在哀嚎，是国际媒体白纸黑字写出来的。国内的记者会还是台湾的立委开的。来，各位亲台派出来啦！日本官房长官木原稔怎么回应台湾的补救式求参加呢？
补救之穷参加，他重申日菲划界不会构成问题，协议只规范日菲两国，对第三方没有法律约束力。换句话说，一句话把台湾的诉求轻轻刷掉 ，brush aside， 呼咻把你推开来了。各位，你知道这个木原稔是谁吗？他是日本政坛有名的亲台派啊。当年新冠疫情的时候，还帮忙促成日本供应台湾疫苗啊。连这位亲台派在政权需要政绩，要拯救我们的高市早苗的时候，能把台湾的求参加、求关注、求求你，一句话刷掉了，一句话刷掉了，干妈加龙啊加龙，你讲的那么呛，结果日本连屁都不理，这是什么状况？日非有事，台湾没你的事，开不开心？他第三方的意思是说，你管不了，你不受这个法律约束，但你有种敢进来试试看，这就是国际法悲哀的地方。台湾没有资格受国际法约束。来，华哥马上许下承诺，他说如果我们按赞再破1300，他马上再送30个会员呐。这位知名的亲台派，在他的政权需要政绩的时候，把台湾的求参加、求帮助、求参与一句话刷掉，这就是我要各位看清楚的。所谓的友台是有条件的啊！干这张图是妈我的 Cloud 又抓错图了，妈的，我叫他抓那个海警巡逻的资料，就他在我不注意的时候，偷偷给我抓了一张《自由时报》的那个标题。但不管，我们继续往下讲，因为这个实在很好笑。来，所谓的友台是有条件、有保存期限的，在自己的政权存续里面，你他妈有什么台啊？一点都不值钱。盟友自己虚弱，急着要政绩的时候，你算什么？连亲台派都会先顾自己啊！但更荒谬的在哪里？我们刚刚讲了哦，各位知道台湾外交部第一时间的反应是什么吗？不是抗议，是肯定。外交部第一时间发声明说，肯定日菲透过和平对话，遵循国际法解决我家门口的海事问题，跟我方立场一致啊！我跟你讲白一点，人家在瓜分你家门口的海，你第一个反应是鼓掌叫好，这很扯，对不对？有前几天就有网友来问我说：“你没关系，等一等，我把它加入一个更大规模的角度，让你懂为什么日本这样做。”而为什么他绝对不会理台湾？因为这是高市早苗的自救，这是高市早苗的自救，你挡不住的。人家可能把领海留给你，就已经很客气了。EEZ 的切，他还讲，以前日本今年大概3月的时候还讲，冲之鸟礁底下有稀土啊，我们可以好好的开发呀，坑。人家在瓜分你家门口的海，你没有机会参与，你第一个反应是鼓掌叫好，这下子台湾舆论炸了，丧权辱国4个字满天飞呀！驻纽西兰前代表介文吉介大使直接说，他这辈子没见过这么丧权辱国的外交，监察院该调查外交部失职。最酸的是，连对岸的国台办都跳出来骂赖政府是民族败类。各位，你被人家瓜分海域，结果是你的对手在替你的渔民喊冤，这是什么世界呀？这妈太阿倒悬，天地逆转呐！有没有搞错？有没有搞错？干，你好歹要有一点尊严，好吧？这世界上
日本人从来不会尊重那些没有尊严、没有骨气、没有胆识的人。Bushido Samurai Spirit 武士魂是什么？勇敢，愿意奋战到底。那你他妈同意了？同意个屁！结果被骂到不行之后，外交部6月2号才改口说不应该排除台湾，不应该损及台湾权益。是呢，就是这么无奈，是不是过热？好，也不是，那就没有得奖了。好啦，干，好，趁着我们网络不好的时候，再度再贴一个狗皮膏药，各位，这就是抖内时间，因为我们的流量实在太差，一直修不好，所以请各位把握这个时间抖内，让我们的电脑喘口气。1元不嫌少，100元不嫌多，请大家努力抖内微信跟支付宝，谢谢大家。好，来继续了。啊，干，我脚也抽筋了，妈，我今天走太多路了，靠北。好，来，我们继续往下讲。不是90分魔咒啊，现在已经108分了，但是就是妈党的铁拳就来了。不管，来，你知道呢？校长现在媒体堵不到他呀，问不到人。来，华哥马上又送了10个汇集，用干冰降温，妈买不起，好不好？我跟你讲，兰屿不算台湾哦。我他妈当初被禁管之后，我如果去兰屿，我马上被抓走了，鸟吧？来，结果谁跳出来了？中方说中国参加不可欠。王子炒股是最近股票不太好谢谢王子炒股。抖内一个贴图，这个贴图好奇妙，他送出红牌啊！这个红牌我没看过不，兰屿你在台湾被禁管的时候，你是不能去兰屿的。然后王子炒股又送一个太阳，好，来星期就精彩了，请大家做好准备哦。希望各大楼附近都有橡胶软垫。来，中方跳出来了，各位记得按赞哦。我靠，我的人数忽然之间在党的铁拳之下，一下掉了200人呐、干，怎么那么开心？好，但不管，我们不要管。中国说你他妈要讨论这经济海域，中国参加不可少。6月1号，他马上派海警的第3舰编队跑到台湾东边海域执法巡查，大声说这是针对日菲的行动。我跟你讲，这下在战略上挫赛啦，这就是最致命的地方。联合报的一篇重磅快评讲得很透彻，他说日本这一话等于给了北京一个天大的口实。从今以后，中国海警可以堂而皇之的开进台湾东部海域，嘴上说我是来保护台湾渔民，不让日菲的执法船欺负你们的。你看懂这个局了吗？来，我给你看一下这张图，念一下。Straits Times 新加坡的最老牌的报纸之一说 ，Japan rejects Taiwan's demand for talks over delimitation with Philippines。所以那不好意思我们赶快贴出我们的护身符啊！妈呀，我把《自由时报》的图贴满版是不是让大家看了？因为他要抓那个第3舰跟台湾的海警船的图，他妈给我抓到一张自由时报的图。来，各位跟着我一起向着党报祈祷，希望党报一切平安，发行量席卷，让大家开开心心，好不好？马上贴出自由时报来。来，华哥刚又多抖了，实际上各位按赞还没有到1300哦，请各位继续多按赞。
好啦，我现在又回来了，来，我继续往下讲啊。干，我刚连镜头都出问题。好，来，从今以后，中国海警会堂而皇之的开进台湾东部海域，嘴上说我是来保护台湾渔民的，不让日菲的执法船欺负你们的。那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因为事情只要出来了，就没有办法回去了。你看懂这个局了吗？日分在台湾，日菲在台湾东部画了一条线，台湾自己第一时间拍手叫好，说谢谢你好棒棒。结果中国海警反而拿到了替台湾渔民出头、巡逻这片海的口实。我讲精准一点，免得各位误会。台湾并没有立刻就失去这片海的执法权，海巡署还在护渔，那天还派了长兵舰去跟中国海警并行监控。台湾依自己的经济海域主张，依台日跟台菲的渔业协议，现在还站得住。但问题是此例一开就挫赛了。联合报的那一篇重磅快评警告得很严重，他说日本这一话，而日菲又没有办法驱赶中国海警的时候，他等于默认北京对台湾以东海域执法权的某种说法，给了中国海警常态化东进的借口。哪些日菲协议真的成型，递交联合国之后，台湾渔民在那片黑尾鱼渔场被登检、被驱离的风险只会越来越高，而且最怪的是会变成中国海警协助赶走日本水保厅、海保厅的船，保护台湾渔民。联合快评那篇的标题叫做“第一岛链”，从台湾这一段会实质断裂，而且我们台湾在派海巡署。你是要跟中国海警联合执法赶日本跟菲律宾的船吗？还是你要站在日本这一边跟中国海警对抗抓我们的船呢？这我真心不知道有没有这么讽刺，太讽刺了。哎，郭佳佳说：“大家帮忙一起破1300，按赞按起来。我们现在按赞有多少人啊？我不知道，我这边看不到。华哥已经先给10个会员，他已经很够意思了。来，紫色牙膏又抖了一个礼物。好，我们在直播的前一天吧，6月5号，立法院的国民党团跟民众党团联手提案通过，要求行政院卓荣泰要到立法院做专案报告，解释台湾东部海运主权跟渔权，怎么就这样被人径自瓜分？外交部怎么会失能到先鼓掌叫好？好，目前有1174、1176，各位赶快多按赞啊！这个华哥是说要到1300才送30个会员，结果你们先让他抖了10个会员，赶快再拼100多个。就来了，来，我们把人设对一下。高市早苗是谁？他是那个跑去台湾之前见到赖清德总统，然后之后又说了什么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的那个人。然后结果嘞？结果他的实际状况，等到他政权有危机的时候，优先干台湾。结果他当上首相，遇到政权危机的时候，跟菲律宾划台湾东边的海域，把台湾晾在旁边，连知会都没有。台湾这边还一个鼓掌叫好，一个转头就走。在听直播的各位啊，我问你一个很残酷的问题：一个政权在国内被网军丑闻烧、被物价烧、被党内的狼盯着，他会不会急着要政绩？他会不会急着要政绩？
而当一个领导人急着要政绩的时候，最先被拿去交换的，往往是哪一个盟友呢？就是那个反正你也不会跑，反正你最挺我，反正你没得选的盟友。台湾常常以为日本是靠山，但是靠山有没有可能在自己焦头烂额的时候，先把你这一个想象中的盟友拿去换一个政绩？家里最乖的小孩通常最常被贬，破1200了，1201再差99个，各位华哥就会再给我们20个会员，让大家开开心心。台湾常常以为日本是靠山，但靠山有没有可能在自己焦头烂额的时候，优先出卖你？我告诉你，有可能。而且最重要的是，我让各位再看清楚，高市早苗现在是被困在一个完美风暴里面。三重危机、政治丑闻、经济民生、党内派阀，通通都有问题，通通都有问题。那你要怎么办？你要怎么办？那如果是这样讲的话，你觉得台湾还有机会吗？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啊。你最好好好的思考一下。现在高市早苗的支持度一直往下掉，那他就宰你啊，他就宰你。那他不宰你，能宰谁？没有了，你就是最好的目标了啦。来，快要到1300了，已经1230了吧？台湾要思考的是，你以为的靠山，在自己焦头烂额的时候，先把你这个想象中的盟友拿去换一笔政绩。我不是要讲高市早苗存心要害台湾，我是说，当一个被网军捧出来的女神，神光开始堕落，政权开始摇晃的时候，她做的每一个决定都会从我需要什么出发，而不是从盟友需要什么出发。台湾如果把自己的国家安全压在一个自顾不暇的政权的善意上，那等于是把鸡蛋放在一个正在堕天的女神手里，这就是等价交换。台湾想要日本当靠山可以，但代价是你要承受这个靠山在自己最虚弱的时候，随时可以把你当政绩筹码，靠别人从来都要付出代价。天下没有白来的靠山。来，你看，可怕了吧？可怕，对吧？来，我们今天要讲的东西呢，就是一个真正的大麻烦啊！就奇怪了，为什么我的那个算，既然我的那个图遮不掉，妈，我索性就把这一个狗皮膏药一直贴在那边，干不能怪我啊！妈，这个图遮不住，不知道怎么搞的。我们接下来要进到一个预告片了，各位，你可能没办法想象，我做了2个小时的内容，其实我在预告另一集。谢谢啤酒的斗内。什么？深田咏美很像高市，你眼睛瞎了，赶快去把它挖掉。
来 Tony Huang， 谢谢你的支持。Mr. 阿开赛子说，华哥送了50个会员，还没领到的网友，快说当局政府的好话，物极必反，你懂的。比比果说，这个谢谢朱大的知识，以台湾现况分析，小小抖内，希望你继续加油，希望你继续看了。西屯金正恩说，尾刀我补，大家加油，结果你没补到。叮叮叮，谢谢你的抖内。Kimi Wu 说，谢谢朱大这礼拜直播的题目全都相当精彩，但还是要请朱大保重身体。这礼拜都在美国出差，才刚回台湾，终于可以跟上直播了，请大家继续按赞分享，朱大事务所这边会继续支持你的。我们也会继续感谢你的支持，多做更好的节目。这个 Mr. Agasses 说，回应方才的节目没错啊，朱学仁万志东事务所没有任何记录，朱大的频道也是事务所呢。Mr. Agasses 说，判决确定，在判决确定前，他们都有手段人格抹煞了。咦，为什么我有既视感呢？打工人说，朱大大大加油。Mr. Agasses 说，这时候想问一下，自民党相对于台湾哪个希望隐晦一点？如果无法，还是别说了，安全第一。我马上就到这一章了。Jenny Chen 说，最近才在听阿宅的直播有料，要回来哦。金盏花说，今天第2次抖内。Mr. 阿开赛说，小抖一点，台湾价值，英明神武，前刚独断，大开大合，殚精竭虑，实难改，各个赶快按赞啊！按到1300赞就要破解，还差70个，是不是？不是卡了啦，是网络现在就转，就这样。来，要进结论篇呐，各位。今天的故事讲完了，我们要收尾了。高市早苗的故事是一个非常完整的预言，她是被网军捧上神坛的女神。26支影片，一天100支影片，240个假账号，一个叫真实的政治却只说谎的账号，这些东西帮他把对手打成傀儡，打成卖国贼，打成花瓶，然后把他自己吹捧起来，绝不动摇的真正实力者。他赢了，他当上了日本第1位女首相。然后呢？然后他召唤了那支网军，那个叫松井健的引武者，因为被他背叛，被他切割，反过头来把67封讯息、43分钟的录音全部交给了周刊文春。那座漆的漂漂亮亮的 Potemkin 村假墙，从里面被人家推倒了，好了，我现在网络的速度只能说不错，但是就是不太行。来，没关系，我们继续，话题越来越敏感了。那一位日本第1个女首相她召唤那支网军，被自己人推倒了。真相是什么？真相是，当一个政治人物的网络声量里没有任何负面内容，全部都是好评的时候，那不是民意，那是滤镜，而滤镜是会碎的。科学告诉我们，演算法可以制造虚假的声量，但演算法制造不了真实的信任。你可以用20台手机灌出几千万次的播放，但你灌不出一个首相的诚信。当证据摊在桌上，300日元都不肯付来面对的时候，那个声量再高也撑不住一个谎言的重量，而最后是等价交换，他用网军赢得的权利，正在用连坐制、用公民权停止5年的账单，连本带利的讨回去。各位，现在1264个按赞，还差36个赞就可以再赚到20个会员，请大家赶快努力的按下去。但是等等，他用完急丢的那一个人，握着能让他政治生涯归零的证据，没有人逃得过这个交换。可是，在听直播的各位，我最后要问一个问题。你以为这套东西，这套用 AI、用假账号、用挡路者就抹黑到死的玩法，是高市早苗发明的吗？不是，他妈我正要讲这个的时候，就给我转圈，就给我限流，没关系，这一集的内容我还留着。网军工业化真正的祖师爷不在日本。在另外一个东亚的民主国家，也是一位被网军捧上神坛的女性领袖。她手下那一套机制，比高市早苗整整高了6年，成熟到什么程度？成熟到连他自己党内的接班人，一个堂堂的行政院长，后来的总统，当年被这套网军打到受不了，必须要在公开场合喊出一句话。
请停止对我的网军攻击呀！各位，一个未来的总统被现任的总统网军打到要公开求饶，这是哪一国的故事？这位祖师爷又是谁呢？这个故事我们下一集慢慢说啊。今天的万事通事务所主题内容先到这里。各位还剩14个按赞啊！你妈赶快按赞啊！你一按赞一突破，马上就有20个会员了，你不要一直卡在那边啊！所以我说日本现在荒谬的地方，我这一集会翻成日文让大家看。我告诉你，你们以为自己很先进，你们的东西100%是东亚另外一个民主国家教你的，我们比你们领先的6年呐，6年呐！你还在那边以为高市早苗还了不起？我告诉你，台湾比你领先6年，我们还逼死了一个驻日代表嘞。下一集为大家分享。啊，破1300了，是不是？1298吗？我们干，我讲漏嘴了。来，终于在华哥的激励之下，我们很努力的达到了标准。所以啊，台湾就是举世滔滔的幸福之地。我今天这一集会翻成日文，让大家看一看。台湾才他妈是祖师爷，你们高市早苗差远了，妈滚去呀！哪里凉快滚哪里去呀！我们才屌，我们才厉害，好不好？你差远了。我看看我有没有抖内没有念的，准备要投票了，各位。歌风欢迎加入小宅，奇怪你一直拿不到，最后自己加入小宅。好啊，那应该破1300了，我赶快念一下我们的台湾走在尖端，华哥又抖了10个会员，真谢谢你，真开心。世界怎么比得上台湾？对呀，我整集会翻译成日文嘲笑日本人哦，没问题。来，这个网友说小小抖内支持一下朱大。子祥说精彩内容有续集吗？当然有，但不会是明天。这个 MX9 说朱大加油，小小抖内支持。然后另外一个网友说没有留言，什么猫？然后另外一个网友叫奈吉，他说晚上好。然后西亚利说西亚利在此抖一个自己说的公社，朱老师捶出桌子，捶出了科批核爆效果，害我电脑宕机，你知道吗？妈靠腰嘞！好哦，我看看还有没有第二个详情。什么陈？谢谢你第一次抖内。来，赶快投票啦！这个下一集到底是什么？他妈没抖内，我干嘛告诉你？来，各位，今天的内容呢？如果你觉得内容好，讲的也好的话，请按1；如果你觉得内容好，但讲的不好的话，请按2；你觉得内容不好，讲的也不好了，请按3。各位，开始最后的投票啦！我来看看支付宝今天有几个人？支付宝今天有6个人啊，真不错。好，我来看看。下午1点有人投票，他说我是台湾人，使用支付宝应该不算红钱，什么什么糖。然后这个是什么什么名？谢谢你懂那1块，没有人能白吃恶魔给的午餐，即使1块也是懂内。然后另外一个网友是什么名？谢谢你抖内，但你没有留言，水洗赞助。而且我最近看抖音，看到一个武汉那边的，找一个路边找人谈恋爱，找那个男，他说：“可是我是男的。”然后那个直播主说：“哎呀，来都来了，干！结果妈一整天谈恋爱，给我谈到拉丝啊，靠腰妈吓死人。”好，谢谢什么什么泰的抖内，我再看看还有谁。也谢谢另外一个什么什么学，直接省掉东部海巡的预算，超爽的。以后
那个渔民去东部，如果遇到菲律宾人或日本人欺负你，要打中国海巡的报警电话。谢谢什么什么许，这个是老朋友，每天支持。然后谢谢这个什么伟，对啊，那一集嘛很恐怖，我跟你讲，你真的要去看，他已经做了主包的主体，然后被人家拿来解释，还有做续集，我都不知道续集怎么样，干强人所难，很恐怖的。玲玲，谢谢你送了一张红牌。那个我看过人介绍，对不对？那个男娘是真的漂亮，而且比女生还懂男生。废话，他本身就男生，主要是他讲话的声音，除了一开始讲我是男生哦，你要怎么办？后来完全是女生的声音，这真的很恐怖哈！果然只有男人最懂男人，那个拉丝般的眼神令人震惊，差一点我就被掰弯了，但是没有，我也不会被掰弯，好不好？谢谢华哥这个赠送汇集，而且大家今天这个什么半顿说，难怪被关之后没人跟你同台啊！干不好意思，我现在靠自己了，我不需要同台了，有观众。有来宾愿意来很好，但是我靠自己就好了。他妈，我的 AI 已经胜过目前台湾台面上的任何评论家了。谢谢 Cecilia， 谢谢啤酒，谢谢玲玲。那不用来宾没关系，大家不用担心，一切都要靠自己啊。来，下一集呢，不定时播出，因为还要收集资料，好吗？就是这样子。男娘疑似卸载 QQ 了，哦。好了，你看，谢谢华哥，我们目前线上1378人，按赞已经1355人了，很有成就感，感谢华哥，就这样，好不好？真赞。但是，看那个男娘真是很正哎。好了，各位，明天就是我们讲的台积电双面作战的内容了，请各位好好收看。好不好？那我们这个也跟大家说拜拜了，拜拜。等等，我日本网友忽然之间紧急补充一件事情，我现在才看到，我念一下他的传讯，这个是日本的资深媒体人，他说好精彩，昨天高市被逼到墙角之后，他在完全不相干的质询之下，突然跳出来天外飞来一句话，他说他那个木下秘书现在是胰脏癌第4期啦，干有没有这种东西？有没有这种状况？干！我也觉得妈很意外，而且我也才发现，干我的投票还没有结束嘞。来，投票这边就结束，给大家看一下。因为他说，因为高市怕木下刚志被召唤到国会当证人，真的很卑鄙。你去看这个是，不知道哪一集，请各位赶快看一下，可以去查，已经查得到了。所以妙了吧？没想到我都要结束了，妈干还有这样子的东西。好啦，总之就跟大家说拜拜了，好吧？临时最后补充的东西就是一个最新第4期胰脏癌，意思是说，第一个你最好不要找他，他要死了；第二个你找他也不保证他会不会在你找他之前就死。你看这一集真精彩了，但是续集呢还在继续上演。好了，跟大家说。